Hello，大家好，我是波拉。今天我们来看一下来自 JKDK，就是建贸馆它推出的一款新的经营轴体。说是新的其实跟它原来的那款第一代的话，基本上没有太多变化。我们简单来说一下这款轴体，就是由 JKDK 推出的净碗轴 V2。那相比于 V1 的话呢，它唯一的变化就是增加了一个导光柱。好，关于这个导光柱有什么作用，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一个导光效果啊。我们拿了一个 V2 装在这样子一个视轴器里面，可以看一下它的这个灯光。整体来看，可用度还是比较高的，并没有说特别的刺眼，或者说灯光不均匀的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好，除了这一点之外，因为它本身售卖价格的关系应该是3元左右里面最顶的，也是目前来说我个人感觉上手从平衡、手感，还有是它的静音效果，还有是它的顺滑度可用程度来说最顶的一款轴体。那为什么这样子一款轴体可以做到又静音，然后手感又舒适呢？这个我们就不得不来说一下它的3色的轴心啊。我们可以知道静音轴它的静音效果的实现，主要是靠它侧壁导轨处的硅胶块来实现的。那硅胶块的话呢，软硬程度也决定了它这个静音轴的这个静音效果和手感。如果你的硅胶块太硬了，这个静音效果稍微差一点，但是呢，相应的手感会好一点。如果说你的硅胶块软，那它的这个静音效果好，但是呢，又手感方面得不到平衡了啊。那这里面有2个比较极端的例子。第一个呢，就是我们可以看到就是 JJ 轴它整个的这个硅胶块调教的还是比较硬的，所以它的静音效果，个人来说并不是特别的优秀吧。但是手感方面确实非常好，再加上它整个4毫米的键程，应该是接近4毫米吧。那这个键程也是比较舒服，但是呢，这个里面也跟大家讲一下，因为4毫米的键程的关系，有一些键帽是会卡的，所以大家在使用这颗轴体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啊。它这一颗轴体的话，就是硅胶块调教的比较的硬，并且呢，因为它硅胶块上下就是触底和触顶用的是同一种材质，这样子的一个结果就是说，这样稍硬的一个硅胶块在你触底的时候提供了一个相对来说比较好的这个手感，但是触顶的话也会让它的声音变得比较大。然后力驰的这一个3色轴心，大家可以看一下它上部我们可以看它的这个防尘盖下面这一段，就是它的触顶的那一部分是颜色比较浅的一个透明的硅胶这个材质的话呢，相对来说比较软，因为它触顶的时候呢，对你的手感影响并不是特别大，所以它使用了一种软性的硅胶来使得它触顶的声音是比较的小的。但是我们可以看下面这一段的话呢，是有另外一种颜色，这样就可以让这个轴体在触底的时候尽可能的提供不太肉的这种爽快的手感，但是触顶呢又能提供相对来说比较安静的触顶的声音一举两得。那唯一的不足之处可能就是这样子的一个轴心可能成本会比较高一点，那力驰的静音轴售价都是比较高的，大家还是需要平衡一下。好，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1代和2代2颗轴体有什么区别。我们同时拆解了 V1 和 V2 这2个净碗轴，我们可以看到 V1 和 V2 除了上盖和底壳为了兼容这个导光柱做了一些改变之外呢，其他的都是一模一样的，连润滑的方式也都是一样的。那润滑的话呢，只润滑了底壳弹片处可以看到凸起的地方是有润滑的。那在它的这个弹簧线位的地方也是会有一些润滑，其他的地方基本上是看不到任何的润滑的痕迹。其他答案什么我们就不演示了，我们直接上了键盘来对比一下 JJ 轴还有是净碗轴 V2 的这个静音效果。首先我们先来单按一下净碗轴 V2， JJ 轴，大家觉得哪个声音是比较安静的？然后我们接着来对比一下它们触底的声音。再来对比一下触顶的声音。连续按压对比一下。
好，最后我们来总结一下今晚轴无药这个轴体。那这个轴体的话是今晚轴无一的升级版，那升级的唯一的不同啊，可能就是这样子一个导光柱了啊。不过之前我们也没说它的参数，很多的小伙伴可能不太清楚，这边简单说一下。它所用的材质的话呢，上盖是 POK 的，底壳的话是 PA66 尼龙。它的轴心刚刚我们也看过啊，它主要是由几部分组成，主要的呢是 POM， 就是 POM 材质的主体。再加软镀静音硅胶3色的这个轴心，这个硅胶的话也是分为2部分的。我其实个人觉得呢，这样子的一个结果，只有是成本提高了，但是效果还是非常超群的啊。它的弹簧采用了一根17毫米的日本金线弹簧，单段的。触发行程是2毫米，触底行程的话就是整个总行程是3.8毫米左右。那实际按压下来感受还是非常顺畅的啊，它的场润并不是特别多。那触发压力呢是49克，这个可能是有一点点重的啊。触底压力呢是58克，整个的这个按压的感受应该说是目前静音轴版本的这个天花板。如果大家觉得这个轴体的价格你能够接受的话，目前就是静音轴当中最值得来选购的这样子的一款轴体了。啊，你就不需要犹豫再去选择其他的一些轴体啊。那在之前我们说一些1块钱左右的这个静音轴的时候，很多小伙伴就要问有没有那种又静音然后手感又好的。那现在来了，那价钱就有，好吧。好了，我是波拉，我们下期再见。